1811年到现在1800多年的历史啊。那这个国王名叫做嘉奖王国罗曼第四国王啊，名字好长啊，他是一个很长的名字，他的名字当时也有文章叫梁班嘉国罗曼第四的妃啊，这个很长的这个名字的啊。
ออกมาเนี่ยมองมองเบอร์ตะปุ่มเอาเลยครับ